十年之内无对手，无对手，无对手。哈佛猛龙的馈电油耗百公里仅5.98升，综合油耗更是低至到1.15升。在满电满油的情况下，综合续航可以达到1000公里。所以说，从城市的边缘到自然的腹地，我们能做到不停一次车，不充一次电，不加一次油。独一无二的HiFi技术，十年之内无对手。